星》。呢首歌是由鄧東權先生作曲，鍾志華先生填詞，林洪光先生配樂。歌曲表達了同學們在學校生活的點點滴滴，有喜樂，有悲哀，但是這些都只不過是我們人生的一個歷練，是我們成長的印記。就讓我們以熱烈的掌聲歡迎我們今天表演的各位同學。